他是创造了3000亿效益的广西摇钱树，他是足迹遍布96个国家的环境杀手。今天咱就来认识一下这个毁誉参半的树——桉树。哎呀，老话讲，十年树木，百年树人，放桉树身上行不通。它一般生长3到5年就能砍伐，一次种植可以砍伐2到3次，所以又叫速生桉。用广西本地人话说，桉树没引进的时候，他们是通过松树用来取胶，胶呢要人力去去皮，然后再采集。后来发生了几次严重的山火，松树就很少种植。轮到桉树一种，只要活着都不用管了，有水就能活，产生的利润相当可观。可广西呢，光和桉树有关的产业链达到500多万个就业的岗位。从伐木平时在山上种一些桉树，获得了除了种地打工的额外收入，条件次点的一家包上3-5亩地，每年施一次肥，2-3年砍一次，一次也能收入2-3万。条件好点的直接承包几十亩山头，3-5年过后可以卖30-50万的。与此同时呢，还能得到政府的补贴。相信部分广西学子有不少是靠父母种桉树送进大学的。就这样，广西已占全区14%的林地，产出了全区80%的木材，已占全国0.6%的林地，贡献了全国40%的木材，顺利挤掉东北林区，成为全国第一生产木材大省。所谓世界桉树看巴西，中国桉树看广西。顺便带着广东、云南、福建也加入了一个种桉大军。如此造福万民的树，一个世纪过去却成了断子绝孙树、活体抽水机。一些地方甚至颁发了禁桉令，这又是怎么事儿呢？民间有云：“天上无飞鸟，地上不长草”，指的就是大规模种植桉树带来的一些负面影响。桉树幼苗时啊，为了防止病虫害，需要大量的使用呋喃丹农药。当漫山遍野举目望去都是速生桉的时候，却没有几个人知道剧毒的农药正在污染你每天饮用的水源。广西多雨，当农药伴着雨水渗透进地下水，流进河流，污染水源，癌症并发率也快速增长，真的是空山胜青树，唯有污水住。你说它是抽水机，种植了2-3年的桉树，一天会吸收空气中4-5升的水分，切开横切面，水止不住地往下流。如果大面积的栽种，甚至会造成干旱。2006年呢，广东某地出现严重的旱情，有不少人直接甩锅给桉树，纯粹无稽之谈，说桉树是抽肥机，因为桉树对土壤的肥料和养分需求极大，一旦那个山头种植了，哎，土地肥力下降乃不说，原始植被也受到严重的破坏，引发土地贫瘠。桉树呢，哎，易火，群草难生，自然吸引不了其他动物落脚呀。国人对桉树呢可以说是爱恨交加，种植桉树的人呢期待从中获得利益。澳大利亚科学家利用 X 光线在桉树的叶子上还发现了微量的黄金，任何树呢都没有它综合利用率高，达到90%以上，这让桉树成为了追捧的，哎，备受追捧的苗木品种。树身造纸，其纤维长度呢为0.75到1.30毫米，纤维密度和色泽相当出色。不喜欢桉树的指责它对土地的伤害无法修复，污染地下水。深入研究发现，引进桉树并没有错，错的是在林地大量使用除草剂以及一些化肥原料的人，被利欲熏心，不惜占用耕地，加上种植密度过大。另一个是桉树油的这个抑菌成分，让其周围呢寸草难生。毕竟当时引进就已经想到这个后果了，重点是合理引导，如何平衡人树之间的矛盾才是根本。一首《桉树》油然而生：当年引树悔恨迟，三载玉林肥力湿，狂叶落尽无草生，再无水果挂满枝啊。